30岁那年，我出了场事故。之后，我总感觉心里像是插着一把刀，怎么努力都拔不出来。受冷空气和暖湿气流共同影响，我市今明两天会出现大范围降水天气。气象部门提醒广大群众注意防范雨伞用具、雷暴大风等对流天气带来的不利影响。降雨期间能见度降低，路面湿滑，提醒公众出行注意交通安全。降雨但是降温，注意防范。小心点儿。哎，这鸡挺肥啊。哎，就幺两幺不好使。小同志，金星园怎么走你知道吗？这老黄边闹啥了？刘姥姥进大观园，压根谁攀关系呢？小申，哟。房子我也给你收拾好了，从今儿起您就是这家店的赵老板，别的事儿您都甭操心。我哪是当老板的料啊，不像你。老板，这家店咱们俩一人投了一半，您也是这儿的老板，天经地义。做梦都是那天晚上的产业，翻来覆去的。
能过呀。小山，我想去看一个人。这么多，不止一回了。成龙，这两年你们父子俩吃我的穿我的，就连你爹的药我都没有断过。我对你真的是视如己出啊，可你这么对我，没道理啊。怎的，你想跟你爹一块饿死？那我就成全你。几天了，报警了没？是我对不住你。所以要是有啥我能帮上忙的，你尽管张嘴。这个。滚！我会帮你找到的。滚！滚！滚！哎，大哥，不知道有没有看见这个孩子？如果看到的话，可以给我打电话留意一下；如果见到的话，给我打电话。太爷。麻烦帮忙留意一下啊！我没见过，没见过。没有，我给你放一张，好吧？你见到给我打电话，好吧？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！我很忙的。哎，你干嘛呢？好不容易请人写的福字，好运就被你毁了。你误会了吧，妹子？我这是假的。谁是你妹子呀？那冰狗啊。我请问一下，有没有见到一个十岁左右的小男孩，很瘦，后脖子有个疤？没见过。麻烦帮我留意一下吧。我说了我没见过。体谅一下嘛。你说什么？滚！就咁大脾气，小心得罪啊！讲到嗰边唔俾要求，空气啦、绿化啦、生活条件啦，仲要唔要加嘢？唔加嘢我两蚊。阿强，留翻自己用啦，傻妹嚟。等嗰边生意差唔多，
我就会走噶啦。到时翻嚟接埋你，阿妈都挂住你。这孩子是个惯偷，我们抓了都不止一两次了吧？每次批评教育，但是每次啊，都是不知悔改。我们找他爸也做了不少工作，建议送到福利院，可是他爸呢，说什么也不乐意，真是仇人呀！你是他什么人？朋友，他爸的朋友。放心吧。我们会找到人的。欠什么呀？该赔的不都赔了吗？你不用劝我，这忙我帮定了。不是，你怎么能确定这孩子就肯定在咱这一片呢？你说他万一要……万一啥呀？万一他再有个什么闪失，我这辈子我不能安心。你干什么去？哎，真的是闲的，你这一听就是搞破鞋嘛！干嘛？干嘛？哎！哎！哎！干嘛？我的花！哎！干嘛？没事吧？我的花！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认得你，放开我！我走，去派出所。别动！放开我！小龙，你叫杨小龙。跟我走！放开我！跟我回家！放开我！闲事是吧？逞英雄，今天得好好给你上一课，让你明白明白这儿的规矩。哎，这表是我爸生前留给我的。你爸死不死，跟我们有关系吗？啊！这个真不行！忙了，给我撒手！我这……我说了，不想惹麻烦。啊！
刚回来你就给我惹事儿，能不能成熟点？那是他们先动的手，那你就把人往死里打。哎呀，三姐说的在理儿啊，那人吧，遇事儿需冷静，你动手，动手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还有你，也不是啥好鸟。哎，别介，我没少劝红兵，但他什么都不跟我说，要不也不能出这差事儿。来，小心他。行了行了，别拼了，我弟跟你在一块儿学不了好。行了，郭佳佳呢？派出所，派出所。见义勇为是好事，但是防卫过当那是违法，是要接受法律制裁的。你看你现在这样，你跟那帮人有什么区别啊？哎，张叔说的倍儿对。你给我闭嘴！记住了，以后遇到事儿要找警察，不要硬扛，更不能任性。来来来，让他签字。对了，孩子找到了。人民卫士。一个人，一个人，赶紧换一个人。哥，这人你认识？谁？赵红兵。赵红兵。赵师者回来想立棍了。吃吧，吃吧，吃啊！没吃饭呢，里边坐。我吃过了，手好点了吗？小伤，好多了。这天够闷的。你头发长个快的呀，这种孩子我见多了，都是家里大人教的，不值得可怜。你是他什么人？朋友，他爸朋友。现在孩子一个调皮捣蛋的，不能不管。你一个广东人来这儿干理发？不能理解是吧？我在等人。
有什么话就在这说吧。赵红兵，好久不见。虎子，别来无恙。我听说你不是到南方去创业了吗？怎的？水土不服啊？太热，不习惯。哼，家里凉快。但是回来了，别嘚瑟。看来是大家伙都知道我家凉快了。不过，小心别在我家中了风啊！啊，妈了巴子，在越界就没这么简单了。走。杨大勇，杨大勇，杨大勇，哎，杨大勇，哎，大勇，大勇，醒醒，醒醒，杨大勇，哎，哎，喘口气，喘口气，哎，杨大勇，大勇，大勇，别愣着，叫救护车快！杨蛟龙现在是一名孤儿，已经具备去福利院接收的条件。虽然他父亲在遗书里面写明希望由你来抚养小龙，但他们还是会征求咱的意见。我们都想尽全力帮助他。不过杰香提醒你，他需要一个适合的成长环境。小龙，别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孩子听话，来！放开！来，孩子听话！放开！放开我！叔叔，我不要去福利院！叔叔，放开我！放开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放开！叔叔，放谢谢，哎，对面那家姐挺好的，找她去吧，她便宜。加油！那你说你跟个小孩生什么气？小孩儿，他就是谁批的？小点声！我天天嗓门大，我刚才咋这么的了？嗨，太糊了，谁都有重新开始的机会。咱得有点包容心。
我走了。哎，回去。有钱不挣，我可不傻。去吃个饭再说。听说你在广东待了两年，怎么回来的？没混明白就回来了。那广东菜吃得习惯吗？就是太甜，糖放的跟不要钱似的。甜。甜。那可要注意了。你吃翻一口。哦，讲笑啫，啲菜冻咗咯，梗系整翻热佢啦。你收养孩子，挺有爱心啊。他父亲临终前嘱咐我照顾他，我既然答应了，就会做到。小静应该会理解我的。我喜欢东北，这里煤炭、钢铁、化工等等。他要我赚钱，也要名誉，但我都好讨厌呢度。佢拆散咗我家人，欺骗咗我妹，伤咗佢嘅心。这个您放心，我不会。我喜欢你的坦诚，但不要着急给我答案。希望你为了小静，好好希望你们的将来。啥意思啊？人没了，那该我的钱也就没了？没道理吧，哥？父债子偿，那小子现在在赵红兵那儿。
咱去给抢回来不就得了？抢？你为什么说是抢？为什么说是抢？说要，说要，要。哎，但是我们是正大光明的要，它本来就属于我的，啊？后面来车了，转弯啊，转！把您掐了吧，这都是孩子。坐稳了，小心点儿。小龙不是你儿子，你打算管到什么时候？是知道，他爸临终前嘱咐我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你来成团？他应该去福利院，去学校，和同龄人在一起，去他该去的地方。你现在反倒是害了他。你没有想过他的将来，你更没有考虑过我们的将来。哎，小静，体谅一下吧。程斌，人也太自私了。小静，小。下雨呢，小龙，你想不想回学校去念书啊？在学校啊，你可以跟同学们在一起，你能交很多朋友，聊你喜欢的事儿，玩你喜欢玩的，是不是？你不想管我了吧，赵叔叔？你是个好人。想吃啥？饺子。我爸包的韭菜鸡蛋馅的。可是，当时坐上轮椅以后，我就再也没吃过。我想他了。你看以前那哥几个啊，行侠仗义，除暴安良，每个人都把拯救地球作为己任。你可拉倒吧啊！别的我不说，我就记得你小子手最严。当然你俩手太阴了啊！他每回动手前都把那个手捏得嘎巴嘎巴响，人家觉得自己跟没今天似的。嘿呀，你俩谁说谁呀？哎，哥几个对不住啊，厨师下班了。顾客就是上帝。写给谁看呢？写给谁看呢？虎子，今天有空一块喝两杯？酒就不喝了。我养了一只小龙猫，把它养得白白胖胖的，贼招人稀罕，但是他凑溜了。我听说上你这儿来了，哥几个看见没？现在喝酱油耍酒疯，你丫在这犯什么照啊？龙猫没见着，
这胡子的都他妈有料头。看地上。几天不见，找实诚了。想干爹没啊？想。走，咱回家。我现在是他监护人。你是他监护人？闹笑话了吧？他爹怎么坐上的轮椅？你心里没数啊？你别胡说八道。胡说八道的是你吧？小龙，今天必须带走。哎。文志的人，你说带走就带走，就是海仔，我保了。站住！坐下，接着吃。干啥呢？闹事是吧？大伙你过来。我们都是哥们儿，闹着玩呢。大伙，你老实点，出来几天就嘚瑟是吧？没有，我来吃饭了。张警官他家打烊了，没吃的了。我告诉你我来吃饭的吗？赵红兵，肇事者才对。怎么还没睡？干爹的话是什么意思？你还叫他干爹？你到底是谁？我说过了，你爸的朋友。我要听实话。什么好人？当年就是你把杨大勇害成那样的，他死了跟你脱不了干系，你现在想连他的孩子不放过吗？妈了个巴子，你他妈就是杀人犯，给我出来。赵红兵出来。赵红兵，赵红兵，赵红兵，你不牛吗？你出来呀，出来呀。赵红兵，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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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袭雷锋啊，好榜样。张兵，我说过，别越界。咁多人打一个人，冇乜道义喎。人也打了，电也炸了，出口气差不多了呗。哪他妈来南蛮子，我他妈意思吧？哎呀！赵红兵，你玩挺好啊。咱俩的事儿没完。走。妈的，给我等着啊！你给我等着。小申，干啥去？干人牙去啊！要不牙以为咱拉胯了呢。算了吧。啊，红兵，牙吸咱脸上了。明天换上玻璃，照常营业。您能忍，老子忍不了。我看谁敢去。今天你打他，明天他打你。打来打去，最后打出啥了？小申，成熟点。他这不叫成熟，这叫怂。何静明白了？我要报仇。哎，这就对了嘛。当年我跟你爹最铁了，他是我大哥，你又是我干儿子，咱这不共戴天之仇，不能不报。可是，我不想杀人。熊孩子，净瞎说话，杀人不得枪毙吗？让一下，快让一下，快！经过检验发现，你们提供给客人的食物里存有毒物质，所以我们要暂时查封你的饭店。查封？不是，张叔，我们是饭店，我们怎么可能犯这种低级错误呢？这肯定是误会，要不就是有人陷害我们。小陈，别激动，先配合调查。我没激动，我这不配合着呢吗？红兵，小静也在。出来，跟我走！放开我！放开！好！你干嘛？你狡辩什么？你狡辩什么？人家都看见你，看见你进了厨房，做错了事就要知道承担。走，我去派出所。放开我！你干什么东西？我做什么东西？打呀！打！照这儿打！该死了我爸！现在还要打我！来不及。
说一遍，你爸是自杀，不是我害死的，听明白了吗？我一心就是想照顾你，我照顾你有错吗？我有错吗？做什么好人？你这么做只是为了自己保证点，没有你，我爸根本就不会自杀。我对不起你们。你说的对，是我太自私了。我们离开这个城市吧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最讨厌体谅那两个字吗？因为你和那个王八蛋一样，你们都让我体谅，可有人体谅我吗？长斌，那算了吧。干爹，我不想再抠鼻子了。那你想干嘛？弃武从文，当三好学生，当班长？那玩意儿能当饭吃吗？我根本就没下毒。那么多人都上厨房看到你了，那药瓶上都有你的指纹呢。小龙啊，干爹想帮你，但是力不从心呐。啊？最后一次，必须最后一次。只要你给干爹干完这最后一票，干爹帮你去作证，我相信正义善良永远战胜邪恶的，对吗？哎，齐了。小申呢？申爷说他不过来了。哦。吃完这顿饭，咱们就各奔东西了。希望以后大家都好。来，吃吧。这饭菜都是干净的，我亲自做的。吃啊，没拿够，我不饿。吃过了，我肚子有点疼。哎哎，红梅大哥，
你吃，你吃。不吃就走吧。滚！就是想照顾你，我照顾你有错吗？我要错吗？胡哥，对不起。没事，去歇着吧。小兔崽子，亏你还叫我干爹！有这样报答我的吗？啊！太让我失望了！看着我，哥，怎么打算的？看看这小崽子，在赵红兵那儿能值几个钱？15万，两天凑齐。这不开玩笑吗？你把咱整个饭店卖了，也凑不出这么多钱了。今天请大伙来，就是希望你们能帮这个忙。再怎么说，小龙他毕竟是个孩子，之前也跟大伙一块生活过，有感情吗？有感情他还这么对我们，这种人不值得可怜。警察已经排除了小龙下毒的嫌疑，咱别冤枉了他呀。反正我们没钱，实在不行你报警吧。不行，都到这份上了，大虎知道咱报警，小龙肯定有危险。那你想怎么着啊？哥几个辛辛苦苦弄这饭店，这回要是搭进去了，他们干什么去？他们怎么办？自从把那海崽子领回来，这味儿全变了。小神，我哎，你对他好，我能理解。拉着他们干什么呀？你就闹腾，
早晚会后悔。这十五万，一点点。我不会白拿你的钱。我明天就回广东了，别忘了跟你说的话。大龙，我敬你，干他。我再强调一遍啊，大虎这帮人很狡猾，个个都是亡命徒，所以你们一定要提高警惕，注意安全，明白吗？明白了。好，行动。张警官，我可以配合你们。你这样反而太危险。未必。大虎啊，现在已经走投无路，你把他逼急了。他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他现在要钱，有了钱就可以跑路。小龙呢，现在是他的砝码，也是他的累赘。所以只有拿到了钱，小龙才安全。到时候我们再让他知道身后有黄雀。你俩可别后悔。哟，你要这么说，我还真有个后悔的事儿。我还没跟三姐睡过觉呢。你还想三姐呢？你走吧。平常啊，我没少到你饭店吃白饭。希望你呀、啊、能走好运。小静，这封信也许对你来说已经没有什么意义，但我还是想正式的跟你道个别。你曾经问过我，小龙要管到什么时候？没错，我本不需要那么伟岸，但这两年我一直活在痛苦里。那次意外的情景总是纠缠着我不放，所以我不想一错再错，让悲剧重演。人生只有一次，学会感恩，学会珍惜，不要用实验去证明假设。小静，祝你在未来的日子里健康快乐，我们的生活本应该是那样。赵红兵，拍电影呢。
哎，他们硌着你啊！推他妈！别他妈动！先看人。你哦，你还说耗子呢？忍者神龟呀！小兔崽子，学狗叫来，汪汪，汪！你看谁来了？啊？你看谁来了？讲究人啊，啊，赵红兵，我算你尿性，啊，钱带来了，钱在这儿，先把人放了。做生意，信誉最重要。你今天很讲究，我就给你买一赠一。我把那个给你下毒的人，帮你找到了。神爷，对不住了，是虎哥，虎哥逼着我这么干的。不然他就好。红明，你应该谢谢我吧？啊？赵警官在外面等你，他会带你去一个安全的地方。什么也别想，啥也不用怕。这都说好了。走吧。走啊！怎的？舍不得我啊？咱们的事儿还没完啊！你伤了小龙，砸了我的店，在我菜里下毒，这事儿还得唠唠吧？就你们三头乱算，跟我唠，啊？孙子，小爷一人就够你丫受的。Thank you.
吧。哥，我不干了。不算了，打不算了，紧张，不许动！一二三，一起打！一二三，三！喂，不许动！许动高点儿！抓红兵了，你不是想当好人吗？
我成全你。终于，我拔出了那把插在心里的刀。虽然很疼，但一定会重生。去哪儿啊？火车站。说事儿，别卖关子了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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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